刘医师，你最近有去麦当劳排枫糖松饼汉堡吗？哇，这个我想要去排都排不到哦。不过既然谈到这件事情排越久的时候呢，除了排得很烦以外，还有一件事情可能大家没有注意到。当你整天久站或者是久坐的时候，你回到家你可能会注意到，把鞋子脱下来，发现我的脚好像有一点肿肿的。根据研究，当你躺下来睡觉的时候，这个水肿的这些的水分呢，它会回流到全身，包括我们的上呼吸道。上呼吸道的水分呢，会增加大概有100cc，这么窄的一个空间增加了100cc，就可能会影响到你睡觉的呼吸。我们可以怎么做呢？尽量减少这种经常需要久站久坐的状态。比如说我晚餐后啦，去走一走啦，透过肌肉的收缩，让我们的水分能够打回全身，就可以从小便排掉。你也可以做一个简单的评估，睡觉前呢称一下你的体重，早上呢起来尿完小便之后呢，如果这个体重的相差很大，这个时候你就要担心了，你是不是水分大量堆在下半身，影响到你的睡觉。